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木子的厨房。今天我们用冰糖、红枣、银耳、雪梨做一个甜汤，希望你能喜欢。先把红枣清洗一下，搓洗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处理银耳。银耳呢，我们把它这个底下这个黄颜色的这个剪掉。然后把它撕成小朵，这么大就行，也不用太碎。这个银耳呢是用凉水提前泡2个小时，一定要用冷水，不可以用温水。好，把它放到碗里备用。我们把梨也清洗一下。这个甜汤呢做法非常的简单，但是有一些步骤是要区分一下。我们不去皮，我们是连皮一块炖的。把梨这么切开，把核去掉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梨切成小块，这么大小的块就行了。好，我们把梨放到盆中备用。我们把红枣呢切一下，一切2。红枣就切好了。好，我们取一只砂锅，完了倒点清水。水放多少呢？按我们的配料呢，我们放1000克水。好，我们开火，放入冰糖、红枣、银耳。我们先炖这3样，完了等这个炖50分钟，我们再下梨，下梨炖10分钟，这个甜汤就做好了。好了，锅开了，我们改中火，炖至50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炖了50分钟了，现在我们把梨加进去，好，我们加盖，再焖它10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的冰糖雪梨红枣银耳甜汤就做好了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视频每天更新，再见。